大家好，我是老朋友美珍，欢迎观看本期的美珍疗养生课堂。今天我们的实操主题是缓解咳嗽的方法。如今是换季的时期，这个时候很多朋友都会出现发烧、咳嗽的问题，而且这一咳就很久，难以治愈。咳嗽可以说是一件很难忍受又无法停下的事情，很多朋友因此呢都备受折磨。那么面对咳嗽，我们应该如何进行缓解呢？今天就和大家分享2个方法。一、用冰糖和梨水，然后煮着喝。水梨汤相信很多朋友都听闻过，甚至也喝过，这对缓解咳嗽是有很大帮助的。这个可以呢清肺润肺，大家呢不妨可以多试一下。用手捂我们的肚脐和我们天突的这个位置。那肚脐呢大家都可以找到，就是把手呢放在下面。如果是男士呢，就把左手放在下面；如果是女士呢，则把右手放在肚脐上。然后呢，我们找到我们的天中穴，就是在我们的喉结下面的窝窝里，这下面。然后呢，嗓子咳嗽呢，也是这里难受的。那如果呢是女士呢，就把右手放在肚脐上，左手呢就放在这里。男士就刚好颠倒过来，就这样子放着，然后不动，大概呢放1分钟左右。你就会感觉到这个嗓子慢慢就有点舒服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气呢也会感觉慢慢上来了。那么你再坚持的保持5分钟到10分钟，可能呢你会坚持好几个小时，甚至1天都不会出现咳嗽的情况。当然，配合梨汤去喝会有更好的效果。当然，大家要根据自己的情况进行把握。如果很严重的，还是建议要去看医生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养生实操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话呢，不妨分享给朋友。感谢关注美珍，一起学习更多的养生妙招吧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